今天有一位30岁的超稚嫩 OL 来到我们现场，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两位。第一位，欢迎 Tina。嗨，你好，哇，他真的30岁吗？看不出来，怪怪，嗨，怎么样保养自己？我每天花一个多小时的时间敷脸，然后擦保养品。你说他30岁，你会相信吗？看不太出来，看不太出来，岁月没有在他脸上留下痕迹，其实还是有。怎么说？看他的上衣就知道30岁，老是吧？就是老气，30岁女生，成熟女生大部分都这种穿着。哦 ，OK， 人家朋友都说你大概几岁？朋友20岁，20岁穿便服的时候，因为这是上班。朋友都说你20岁啊？对，你怎么不早点睡？20岁，怎么可能啊？这个乱他啦，你看起来才25岁，我是觉得差不多。可是，对啊，就是他们骗我的吧？可我不知道，很多人都这样讲。他们人好好啊。但是啊，他曾经被不良少年包围，哎，厉害。就是有一次去逛街，西门町，然后就是在圆环那边，然后碰到一群不良少年，然后我跟他讲说我30岁，他们不相信，还叫我你就秀 ID 给他们看。然后没事，你要嘿，不良少年，我30岁，这样子啊。没有啊，他们自己过来跟我搭讪，他开把你就对了，还要我给他看 ID， 然后很尴尬，拜拜，啊，就很尴尬的，对，那么喜欢收女，我觉得这样很好哎，因为如果说我们遇到不良少年，我要身上放着我妈妈的身份证，然后你看我45年次，这样子可能就没事。不用了，你把衣服拉起来，他们就知道你是谁。什么？看哪里呀？哦，对呀，好，听说呢，你不排斥年纪比你小的男生。就年纪小他一些，他可以接受。就是我大部分男朋友都是比我小的。你大部分男朋友？可是几岁？你是做部分的男朋友？等等，你是做男朋友的中盘？交往过。那你接受的年龄是几岁？差5到6岁，差不多。你大他5、6岁，你还能接受？可是因为感动吧，就是他们对我真的很好，所以他有可能。可是我们最后就分了，就是真的还不太适合。幼稚，对他比我幼稚，然后又比我不成熟，然后发育也不好，经济基础没有，发育那其次。可是问题是你已经30岁啦，你也有工作基础啦。他也在赚钱。可是比我小的，就你不觉得男人就是应该要比女人变厉害好吗？他在养小狼狗。对。可是现在男人像宪哥这样子的真的很少。可是他太老了。你跟香伟，我才大你几岁嘛？10岁对啊，差不多了。对，10岁就很多。那么外表稚嫩，一定有一些优缺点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年纪看起来很小啊。可是我是穿休闲服的时候会被人家误会，就是晚上半夜，我喜欢唱半夜的歌，然后警察会临检我，只有我而已。他说不相信，把身份证拿出来。然后我有时候会这样，不拿这样子，就是那种。然后优点，这一点跟宪哥好像。对啊，驾照拿出来，哎，不拿。调贝贝，你要幽默感有一点嘛？我啊，不要了，不要开单了。哎，不开单可以，开枪。这很幽默嘛？我们跟他哈拉两句很好，对不对？这个同一个奇怪派出所，怎么出不一样的人？有没有问题想问他？Melody， 你刚刚说你想交比你老的，你又嫌10岁太老，但你就是5岁左右，5岁最多，大5岁，对，就是比我大，然后比我大5岁。你说差不多25岁是不是？10岁会有，25岁，对。可是那等于说你说比你小还是比你大？什么小都可以。没有，我有交过25岁，可是他比我年轻。大小，我说至少35岁。可是如果你真的30的话，到现在是不是想要结婚？怎么会想去交比你小？现在经济不景气，当然要。嫁一个有钱才会想结婚。对，男人要小心啊，男人要小心，不要当了人家的长期饭票啊。女人，你把她当玩具，她还把你当工具了。对，讲得好。对。像你这样30岁，可是你的动作啊什么，就是很像小孩子，都不太像。因为上节目就是要自然，不是吗？而且更不好。好 ，OK， 你要讲动作啥，我们直接给他走个台步，好不好 ？Come some， 阿爸的 music， you。哎，你是不是有参加民粹8家将啊？
问到这里啊，没有东西问了啊、哦。好，旁边休息一下。这是我们第一位，马上看看我们三十岁超稚嫩 OL Ivy Yo 陈韵蓉小姐。那这叫见鬼了！来介绍自己。我三十岁，然后现在是做业务。咦，身高160，48公斤，32C，25，35，是业务。你怎么样保养自己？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方法哎。啊，我喜欢吃鸡屁股，这样算吗？真的吃七里香，因为它里面油脂多。容易让你新陈代谢。我也喜欢吃哎，啊，真的吗？我也是。我们有问你吗？那可是怎么差那么多？因为他皮肤好好哦。对呀，哎，这个皮肤好跟吃鸡屁股是一定有差的，对不对？听说好像有，可是吃多很容易发胖。哎呀，但是啊，追求他的人呐，如过江之鲫，搞得他一年换了6只手机号码。真的吗？对啦，很多次。男生跟你要号码，你会给吗？看感觉啊，应付的也会给。真的吗？宪哥跟你要，你会给他吗？如果小姐可以跟你，可以保持联系吗？我们。可是我没有丁字裤哎。啊？我没有丁字裤。没有，宪哥喜欢不穿的。对，宪哥喜欢不穿裤子。啊，这个噩梦何时才会离我远去？真的。是不是很多人追你？那你会接受吗？就是如果还蛮喜欢的。当然会接受啊，年纪那么大了，一定要接受啊。这句话啊，有骗人。他一直在强调自己年纪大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大家努力往前挤，在看什么呀？在看年轮。我告诉你们好不好？他脸上是没有任何岁月的痕迹的，知道吗？曾经有破坏别人婚姻的记录。发明。这样讲好耸动哦！听你讲什么？就是以前啊，我在婚纱店上班呐、啊，我不知道这算不算呢？算。就是在婚纱店上班，然后，老公就常常对啊，那个老公跟老婆一起来嘛，然后那老公就常常每次找我拿照片，到最后找我出去玩这样，然后后来就被发现，被他老婆发现。你有跟他出去玩啊？没有，对啊。假借这种男人怎么可以要嘞？已经要结婚了，还跟你相处？对啊，来一下也好。没什么东西啊，啊，就来拿照片一下也好。哦，那你有跟他，就是，宪哥想问问看他有没有机会。有泡茶，后来导致于他们后来没结婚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常常看他们分分合合。我没有跟他出去啊，没有跟他出去，是那个男的坏。对，还是年纪大你很多的男生吗？不会，之前有个男朋友大我15岁。哇，15岁刚好宪哥这个年纪耶，大15岁，那引擎还可以用吗？可以，蛮厉害，马力够不够？不叫不能发动。宪哥，你不要太明显，我们帮你围嘛。对啊，那如果这个对方男生，比如说啊，有几个可爱的小朋友啊，这样子，可是很好相处，你会排斥吗？我很喜欢小孩。哦，对。那如果因为他这个本身啊，这个事业做很大，可能没有办法天天陪你，可是他会尽量在趁这个录影的空档回去陪你吃晚餐，你介意吗？会不会接受？还是没有丁字裤啊？没关系，那没关系嘛。但是最有一个重点就是他本身没有驾照，没办法开车送你去上班。像话吗？一直拱到我身上。我会专心带小孩不上班了。你可以让这个男人靠在你的肩膀吗？有没有问题想帮我？我想问一下，你刚刚说男朋友最大大你15岁嘛？15岁。那既然大你15岁，依照你30岁推算，他45喽，那他有没有结婚？离婚了。离婚了。我现在要交往的对象可能都要等离婚的。对，你这样连女性的朋友都不敢跟你交往，怎么自暴自弃哎？对呀、啊，每天等等，不是破坏不一样，不是破，就我们就看这样嘛，大家好在一起嘛啊，好聚好散啊。对啊，30几岁还是有很多好男人还没结婚啊，对不对？那你有没有考虑过年纪比你小的？你干嘛当众求婚呢？你对，你有问一下，你有交过年纪比你小的吗？没有。好，就
受伤了，不能再发问了。各位，来，请上这个啊宝座一下。那么这边是 A， 这边是 B， 一边是友谊，一边是爱情，到底选择哪一边呢？天才二选一，到底是 A 还是 B？ 请选择。就我说，到底哪一位才是三十岁的 Office Lady OL？ 选好了吗？喂，不能这样评头论足。时间到了吗？时间到了吗？请坐。啊啊！要坐吗？好，那么。No no， 你不是要跟我们一起坐吗？没有啊，我做最后的决定啊。选好了没？我选好，我决定留下来跟你一起主持。不缺，不缺人。行。你啊，真的吗？他最快选择，最快是他，因为他故意装可，他故意装可爱。你这样，你这样对萱萱很不公平。过去的，哎，不能再变了，就这样。选择 A 的有 NONO 和景文，而选择 B 的则有马国碧、萱萱、Melody 还有男 Yuki。好的，那么既然大家已经选好，我们电视机和观众朋友不知道你的答案是什么，天才二选一。到底是 A 还是 B？ 请揭晓。到底是 A 还是 B 呢？真是让我们好紧张哦！耶！耶！特别哦，三十岁哦！天哪，哎，真应该让你走个台步，看不出来呢。对啊，刚才走个台步了，看不出来。耶！哟！粉红芭比的，哎，怎么样？怕走台步啊？啊？对啊，当然怕。怕走台步有什么好怕的？对不对？我的工作是业务员，走台步不是我的。你走得很好看呢，不信你看上一段 VCR 啊，有一个 A 啊，那走得好恐怖。不信 A 再走一下，来来来，到底下来，到底下。这一边这一位真正是三十岁的，有没有看？这我们这边有那个身份证可以证明。好，哎呦，你还大我两岁哦。不会吧？我两岁，你有什么保养品？陈韵荣小姐出生日期63，哎呦，年次有没有看？大我一岁，哇，有没有看啦？他怎么没有电话号码？阿古吉嘞，王耀林小姐，那你几年？今年几岁？今年次？啊？74年次，七岁而已啊，18，20，18，74哦，19，19，19，你这个吸音啊，赶紧买片。这是你的驾照，谢谢。谢谢。怎么差那么多？小孩子，小孩，小孩，小朋友这样自尊心伤多重？不要伤到人家。滚！滚什么 ？KTV 啊，不觉得会像这样？是是。不过你这个，你平常不会穿这么臭老啦。我妈的衣服。穿妈妈的衣服。她身材跟我很像。你妈身材这么好？对啊。妈妈身材跟她一模一样。对，但你走台步，我们好怀念。要不要再走一次？好啊，好，走一次我们就播重播刚那个走的就好。你这次走的好，你就可以用这一次嘛，两次。好，没问题，你试试看。那你可以一边。刚才对你绕一圈，耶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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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！阿杰嘞！哎呦！哎呀，别踩了！哎呀，桃花！阿杰妈罗！阿杰！哇！阿杰！你那里真好哦！阿杰好！这是阿杰车嘞！阿杰罗！对不？残花，我必须学的。啊，看伊嘞吼，伊内底有参差有够，比九班较少，比九班啊九班尔，啊十班哦加一班，赶快介绍诶。喂喂，气球杯菜啊，厉害厉害。那主题是这位啦，你们把人家冷落了，对不对？三十岁啊，我们也希望赶快找到如意郎君啦。你别被踩吧。希望好男人赶快离婚。啊天哪，不见得三十岁嫁给35、34都还可以。33哦，对啊。对呀，还是有机会嘛。那以前你曾经上一任男朋友是多久？一年前。一年前啊，当时为什么没有把握机会？就让她怀孕或怎样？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什么东西啊？上一任身体太虚了，没办法。他没办法了。可能我年纪大，不容易受孕吧。可以？不可能啊！你来试试看。对呀，对呀。什么？你来试什么？没有，因为我认识的那个朋友，他是开诊所。哎，给他掌声鼓励一下，是吧？好，好，接下来马上进入我们更精彩的天才向前冲啊！